去年小刘买了一辆马自达阿特兹，他说提车之后车辆内部出现了异响，厂家给他换了一辆，可老毛病依然存在。我全部都是会按照国家三包该保修保修。你知道我经历了什么吗？我从去年6月23号第一辆阿特兹，到现在2021年5月21号，我经历了两辆车的折磨，我经历了什么？小刘的第一辆车是紫色的，车型是2020款阿特兹。他说提车当天就听到车辆 A 柱 B 柱内发出异响。小刘提供了一段视频，车辆行驶在颠簸路面时，除了嘈杂的轮胎噪音外，车内还有一种类似按鼠标的声音。修了5次都没有办法解决，最长的一次修了半个月。然后他们最后修不好，直到2020年9月30号给我换了一辆车子，换的就是现在这辆车子。第一辆的话也跟他签了相关协议的，那也满足了他的一个需求，希望他也不要再主张了，因为到时候如果他还去主张他第一辆的话，我们也会追究相应的这种。那辆车是啥问题？和这辆原因一样吗？有，对，车内有声音，有声音。原因呢？我觉得没必要去说第一辆了。小刘的第二辆车是蓝黑色的，他说这次车辆中控 A 柱和 B 柱又先后出现异响。今年4月 4S 店采用了新工艺维修，但老毛病还是存在，他再次用手机记录下了这种异响。当时是 4S 店的维修技师在开车。小刘说目前这个毛病是偶发的，主要集中在颠簸路段和高温天气之后。现场小刘启动了车子，异响没有出现。第一种说法是厂家最开始的说法是电泳层那个漆，然后有工艺缺陷，然后天气一热导致那个漆融化了，掉到那个钣金那个残渣里面去了，车辆行驶会发出那个异响。第二种说法呢，就是那个车辆那个里面的钣金尺寸有偏差，会发出两个金属与金属之间的敲击声音，就是造成那个声音。反正这些是官方的说法吗？解释。他们官方从来没有发出过任何的说法。刘先生他所反映的这个我还是会反馈给厂家的，但是这个视频是厂家技术支持来店里之前的视频，那我们肯定是现场确认是最合理的。厂家技术支持来了以后也是多次试车，确实就是说没有，包括我们现在也可以去试车。钱经理暂时无法解释产生异响的原因，也不方便透露维修的工艺。记者拨通了一汽马自达厂家客服电话。这个厂家没有说接到通病的这样一个信息给到我们。那这个异响的原因，之前咱们厂家给到一个信息，我跟您说一下。是说咱们由于部分车辆的这个车身钣金尺寸有少量偏差，然后特殊路况下钣金干涉点震动，然后导致的出现这个接触过程中持续的这个声音。小刘说，去年11月，一汽马自达厂家客服给过一个承诺，他让客服重新把处理态度念了一遍。请客户放心使用车辆，如果明年8月31日前异响出现并经过维修无法修复，可以为客户无偿退车处理。好的，那你这边是官方客服电话是吧？对，一汽马自达厂家客服。那可以，咱们通过4S店来进行申请，但这个的话是去年11月26号的一个回复，有这个问题的话可以再联系4S店。目前一汽马自达浙江福达店不认可小刘手机录制的视频，只认可现场能展现出来的问题。记者把相关情况反映给了一汽马自达厂家方面，发稿前还未收到相关回复，对于此事我们也将持续关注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节目播出之前，一汽马自达代理公关公司的隋经理联系上记者，表示目前刘先生的车内声音在正常范围之内，建议车主在使用中注意观察，如有问题可以随时沟通。